对于六岁半的马浩轩来说，上小学是件不愉快的事情。我可不想跟这些傻瓜混在一起。谁说的？我总是不喜欢这个学校。这里有让人烦心的同桌。我不要跟你这个混脸巴一组。你说出了，你还说人家你是个爱出轨。没有，我安慰了他，他怎么哭了？你怎么安慰了他？我没听见。别哭了，行吧？要不然我揍你了。又不让自己当队长的老师，高保证的时候我以为要做好当第一队的队长，可是我一直做得很好，老师一直不选我。因为他需要进步呀，他刚刚比刚才做得好了，但是你一直都做得这么好。那你觉得老师这样做公平吗？不公平。还有那放肆找都找不到的神秘宝藏，放肆找找一个宝藏都兜了三十几个圈，不找到宝藏就不可以休息，这是老师交给我们的任务，必须要完成。原来是被那个男老师偷掉了。是四号的，是你的吗？我气得要命。都不高兴。今天带着满肚子的怨气，马浩轩和他的小伙伴们迎来了开学的第一堂课。请立，老师您好。但新同桌和新老师看起来更难一起愉快的玩耍。妈呀，龚维汉、李浩宇，以后是你打我，我才不想跟他做。我班平，起立。太恶心了。煮熟一个鸡蛋要五分钟，煮熟两个鸡蛋要几分钟？十分钟。10分，我都玩不下去了。陈老师和小花老师也变得奇奇怪怪，又哭又闹。我就是喜欢耍了吗？排队了，听见没有？而最让人生气的是这个爱抢风头的家伙。老师，我有话想跟你说。我是江好铅笔。不行，我不是这样的。我以后要找个机会揍他一顿，还抢他风头。一点都不高兴今天。这就是马浩轩的开学第一课，也是一年一班所有学童和先师正在经历的人生第一课。